警察内卷起来有多可怕？一年一度的积分赛开始了，可我怎么觉得更像是年底冲业绩啊？警长坦言道，这种竞赛得不到警局的书面认可，意思就是你们别太飘了。说完还点名问了德福，他回答的倒是痛快，我们要团结协作，不能争强好胜。可转头就对露西说，不惜一切代价也要争取胜利。可你知道德福是怎么做的吗？等其他人走后，德福叫住露西，从包里拿出了一份小礼物，嘴里还说道，这就是取胜的关键。接着他来到调度室，对一名秀色可餐的接警员展开了猛烈的攻势。不得不说，德福撩妹的金句倒是一套一套的。Calls come in that sound like felony arrests. Can you send them to us and not over the radio? That would qualify as favoritism. But I am your favorite. Come on, for me.这给一旁的露西都看得叹为观止。露西对他的做法有些不认同，但当德福说到惩罚是打扫卫生时，露西看向了拘留室。算了，还是听你的吧。这时两个壮汉被带了进来，原来是小黑和佩茨首战告捷。德福也准备行动，但刚出发，手机就传来其他队伍得分的消息，这给德福气得牙根直痒痒，马上就拨通了接警员的电话，又是一番土味情话。And now, you're the best.终于接到了第一个任务，追捕酒驾肇事车辆。刚锁定了目标，意外却发生了，车辆试图逃跑，却撞上了护栏。两人走过去查看，护栏已经扎进男人的胸膛。连经验丰富的德福也是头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他从车里拿出工具，和露西配合，剪断了护栏，给救护队争取了时间。但下一秒，正义的德福就向救护员说，提取一份男人的血液，要对酒驾肇事留取证据。但此刻男人有些扛不住了，露西也对他的做法表示不认同。于是德福又开喷了。Hit a kid with this car, maybe killed him.If we wait, his blood alcohol will return to normal, and we'll lose a crucial piece of evidence. 回到车上，露西还是对刚才的事情耿耿于怀。德福却说，5年前我跟你一样，但我们要履行警察的职责。这时电话又响了，是一起持械抢劫运输车的报警，嫌犯头戴滑雪面罩。德福一听，这是个大案啊，干劲又来了。两人赶到现场，啥也没干，就先吃了几发子弹。可对面开了几枪后，却做出了让人费解的一幕，竟钻到了运输车厢里面，还把门关上了。这是啥操作啊？露西说，我们等待支援吧，毕竟那是装甲车厢，从外面根本打不开。但我们看德福是怎么操作的吧。他先是从车里拿出了撬棍，然后撬开了通风口，接着胡椒防爆喷雾就派上用场了。只一会儿功夫，俩人就自己开门趴在了地上，这算啥劫匪啊？就这2下子还学人抢劫呢？更衣室中，露西听到佩茨和黑姐谈论多让几分给德福，让他赢得胜利。露西则是一脸的问号。原来德福和妻子就是在竞赛中相识的，他对这个比赛有特殊的情节。最终德福赢得理所应当，但他和女街警员又是啥情况呢？关注巨石，下回接着讲。